好，我是 Jimmy， 我一直很爱用 Cherry 轴，前阵子才用橘轴组了把键盘，但我没有用过 Cherry 自己出的键盘 ，MX4 3.1 sRGB MX2A 就是我的初体验，它的名字真够长的。先看外观 100% 108键的配置、哦、想要的按键都有，但是把 F-Row 跟字母区、导航区、数字区这些间隔都拿掉，变成一个紧凑的 100%、啊、看起来相当利落，让我有一种想要工作的感觉。好啦，这部的稿确实就是用这把键盘打的，整把键盘是用一块一体成型的铝板凹成底盘，旁边再加两片侧盖组成、哦、这个设计也会做出前后的斜角，那 logo 就放在前面。这个结构带来很独特的打字手感，我们后面讲。名字有 RGB， 当然灯亮起来是很不错的哦。搭配 RGB 版本的 Cherry 轴，还有透光的 ABS 键帽，效果很不错。FN 加 F12 就可以直接切换11种灯效。这把键盘正面看起来很低调，侧边有留两个孔，让灯效透出来，德式闷烧。刚刚有提到 ABS 键帽，这是 Cherry 的键盘，那当然是我最喜欢的正统 Cherry 原厂高。我以为 Cherry 很严肃啊，字体竟然是扁扁的，带点电竞风格。厚度偏薄的 ABS 双色键帽，手感上稍微有更低的感觉啊。注音的部分也有透光，表面有一层抗打油的涂层，摸起来蛮亲肤的，也让打字手感更舒适。优点是可能可以延后磨耗打油的时间，但是手上的油会直接先残留在上面，在你打油之前先油起来放。最特别的是空白键拇指会按的位置做了圆弧的边，不管是惯用左手还是右手按，都大幅提高按空白键的舒适度，这个第一次用就很喜欢，也希望可以多看到这个设计出现。轴体的部分全面换上 MX2A Cherry 轴，之前在 K5V2 的影片里面有提过，新的模具改善了轴心稳定度还有上下盖密合度，到现在也已经被广大的客抓键圈接受，很多玩家都是换上自己喜欢的弹簧手润一下就上机。MX4 3.1S 最大的特色就是放上铝定位板、之前的产品都是没有定位板的无钢设计，结构里面也放上了细胶夹心面，还有一块底面，减少金属壳的空腔音。原厂状态含脚垫的有效前高大约是 25.5 公里，加上键帽大约29公里，不算高，但是预设打字角度非常低，大约只有3度，真的非常平，可能是想要搭配 F-Row 跟字母区没有间隔，深度比较浅的设计。各位不用担心，包装里面有附两颗带脚垫的螺丝，把键盘上面原本的细胶脚垫拆下来，锁上这两颗螺丝就可以抬高后端，把打字角度抬高大约5-6度左右，个人觉得好按很多。Cherry 那边准备了银轴版本，我也特别要了茶轴。Cherry 的键盘就是要烤茶轴才有意思啊。我们先来段声音示范。银轴的声音蛮干净，虽然键盘重量不重，少了点力量，但是带点金属质感，空白键意外的好听，大键说真的也调得很不错。茶轴加上脚撑的声音带点复古金属空腔，有点 OG 感，没有轴下键的设计也确实更能够体验 MX2A 轴体最原始的声音，包含一点经典的沙感。让我意外的是这个 Tremont 结构非常扎实，触底明确，但又没有硬到会震手，推测应该是因为这个一体成型的底盘凹折出来的造型，在打字的时候会带来一些铝的弹性，所以整体不会过于死硬，但又可以体验轴体原厂的手感，还蛮有意思的。甚至有键盘大佬来我这边玩，然后看到这把键盘跟我说，这把全行程插轴用起来行程有点短的感觉，反正整体就是很扎实稳定，不会出错的一把量产键盘。这边要注意，这把键盘的 PCB 不支援热插拔，虽然我自己个人是喜欢焊接的声音手感，但我知道很多玩家会想要热插拔，那这把就是想要什么轴就要先想好，那我个人是推荐茶轴爱好者来玩比较有意思。 MX4 3.1S 延续 Extrify 无区使用的风格，大部分功能都可以在硬体上面直接设定，它也支援 Mac 模式， FN 加 Enter 就可以切换，所有的功能都有相对的按键，这把如果是挑白色拿来配 Mac 工作也是很有质感。 Cherry MX4 3.1S RGB MX2A 是一把名字长度的冠军，
对不起，我是说一把做工扎实的全尺寸键盘。Cherry 轴放在 Cherry 自己的键盘上面，确实有一番风味。偏有的键帽跟不能换轴是小遗憾啊，但是最近的特价好像刚好可以弥补一下。这把键盘特别适合喜欢茶轴的玩家带去公司上班使用啊，黑色的款有一种沉稳的质感，那小 logo 的部分又可以隐隐约约透出一点 gamer 味。如果喜欢亮点的颜色，有银白色跟猛男粉可以选啊，粉色键帽搭配整体性相当不错。今天影片到这边，希望你们喜欢，我是 Jimmy， 我超品影片见，拜拜。名字长度的冠军，这我觉得。